不同的鸟造出来的鸟巢是不一样。难道你的英语越好，台湾的环境会更好吗？难道英语代表你的民族性吗？不是。难道全世界每一个文化民族继续崇洋媚外，继续亲美国的屁股，世界会更和平吗？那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毕竟西方的科学不停是在跟大自然打仗。你说怎么办？我们要中庸我们的世界，减少很多极端的问题，就是美国的这个语言跟科学带来的极端的问题。我们要重视易经，重视太极图，让全世界每一个文化民族经过这个宇宙的语言，这个共同的语言，这个大自然的语言，太极图跟易经来帮助他们建出来的鸟巢适合他们的民族性。